官员有接受立法委员质询的义务，没有错啊，没有说你可以插话。哎，错了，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十八条怎么规定的？中华民国宪法规定的是，这个是个规定的是你要答询，答询前提是我要问问题，询答是即问即答。我问的问题，我没问问题，你可以回答吗？好，对啊，好，来，我们暂停一下。我在论述的时候没问题，可以插话吗？我们暂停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暂停一下，谢谢。暂停时间。好，我们不要把火药味弄得那么厉害。主席有请邱主委。我们有请邱主委，谢谢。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，请问这句话谁讲的？他们讲，我没有特别记住，应该是有人讲过吧。嗯，你身为民进党的阁员，连赖清德总统当选人的话，你都不记得啊？他们讲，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，就是赖清德讲的，赖清德总统当选人讲的。装傻，没关系，来，竞选期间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好，你要你连赖清德总统的金句名言都记不得，应该把他后续的说明也。主席暂停时间，不要打断我。好，我们请这个主委耐心的听完我们这个咨询，他会让我看他会有时间让您回应的。总是要给我三分之一的时间吧。我们会让您在你的业务范围之内回答，好不好？谢谢，我们互相尊重，谢谢，感谢您，邱主委，谢谢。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，请问邱泰山主委，你认不认同赖清德的这句话？我想蔡总统大概在2016年520就职的时候就已经讲过了。你认不认同？我问的不是蔡英文，不是赖清德，您认不认同？因为我不知道他的逻辑思维是什么，你叫我去评断一个，我不知道他的逻辑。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，哪一个中文字你看不懂？不是，我想要讲出这样的一个结论，一定有他的逻辑思维啊。那我不知道他的逻辑思维。谢谢您哈，显然我们的邱主委哈，也不敢附送赖清德总统当选的金句名言。我是蔡总统，我非常担心啊。我是蔡总统的路委会，非常担心啊。像你这样的态度，怎么配合赖清德总统未来施政？我是蔡总统的路委会主委。没关系，你是民进党的阁员吧？是啊，现在还是蔡总统啊。现在主席是谁？现在主席是赖清德啊。对啊。那问题我现在是政府官员，我又不是党员。抱歉，赖清德的话当耳边风不重要，不关你的事。那是你说的，不是我说的。没有关系，来，我跟你讲，中华民国宪法不是灾难了，没错吧？不，我刚刚讲过了，中华民国宪法不是灾难，你也答不出来。主委就是遵照蔡总统。那我问你，陆委会是不是个灾难？陆委会是不是个灾难？陆委会是不是灾难？陆委会不会是灾难的。非常好，陆委会是根据什么的法律所产生的单位？就是中华民国宪法。所以呢，我告诉你，今天我欣赏我们邱泰山主委，他也知道赖清德这句话是严重的羞辱了中华民国。我没有这样。所以你连附送的勇气都不敢。主席，时间暂停。我还没有问问题，你一直插话干什么？没有，你已经下结论了。主席，我要先跟他教他一下宪法啊、程序问题。中华民国宪法增修条文第二条第三款的后段是什么？你告诉我。没办法嘛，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，你不懂嘛？官员有接受立法委员质询的义务。没有说你可以插话。错了，立法院职权行使法第十八条怎么规定的？中华民国宪法规定的是，这个是个规定的是你要答询，答询前提是我要问问题。询答是即问即答。我问的问题，我没问问题，你可以回答吗？好，对啊，好，来，我们暂停一下。我在论述的时候没问题，可以插话吗？我们暂停一下，好不好？我们暂停一下，暂停时间。好，我们不要把火药味弄得那么厉害，我们互相彼此尊重。来，没关系，我要请教你下一个问题啊。没有，我直接做结论，请你时间暂停。我们时间暂停。谢谢，没有会委员，谢谢。
我们刚刚那个我们的质询委员就说，他希望他问您的时候，您在回答当中不要插话。我想这是最基本的礼貌，好不好？前提是可不可以？你要给我有回答的。好，会给你，好吗？谢谢，谢谢，真的是不要插话。可以接受吗？因为这是最基本的礼貌。谢谢你。但您也是法律人，然后在场的委员呢，也是人民选出来的，我们有这个权利，有这个义务在这边追问一些问题，好吗？我们互相礼貌，互相尊重。谢谢。我问你，中华民国宪法是在人是谁说的？我给你回答的机会。我再问你说，你认不认同中华民国宪法是灾难？我又给你回答的机会。我再问你说，陆委会是不是中华民国灾难宪法下的机关？我也给你回答的机会。问题是我在论述背，哎，我还没问问题。我在论述问题的背景的时候，请你不要插话。好，可以。我想请教您啊，我跟你直接讲了我的结论了。赖清德才是中华民国宪法的灾难啦。我再问你下一个问题哈。我没有办法回答了吗？陆配享受的福利远比外配来得多，请问这句话你认同吗？基本上我不知道这些人的数字是从哪里来的。我大概跟你是陆委会，你是主管机关，我要跟你报告。我问你认不认同这句话？我要报告实事。认同不认同？来，刚刚陆配享受福利远比外配来得多，陆配享受福利远比外配来得多。认不认同啊？基本上各有优势跟很好啊，你也认为各有优势嘛？没有认为比较多啊？你有认为比较多啊？没有，有多也有少。认为没有比较多，有多也有少。这句话谁讲的吗？我怎么管？这句话是陈建仁院长讲的。所以你打脸赖清德，恭喜你又打脸了陈建仁。那是你说的。这德元真的好棒棒。那是你说的。去查去查议事记录，陈建仁在答询的时候讲的。没关系啦，我再问哈，请问你哈，为什么陈建仁说陆配享受福利远比外配来的多？解释一下吧。哦，第一个我想各位大家可能不太了解陆配哪些福利比外远比外配多。譬如说啊，陆配的直系血亲跟他的子女，他在我来跟你归纳啦，你听听看啦哈，我听到民进党很多人说法，因为。外籍的配偶要有财力证明才能取得中华民国国籍嘛，啊，陆配不用嘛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取消了啦，取消了，你也知道取消了，恭喜你打脸钟嘉宾，恭喜你啊！钟嘉宾说，凭什么外配要财力证明，陆配不用啊？哇，你好棒哦！打脸赖清德，打脸陈建仁，还要打脸钟嘉宾，好，再来。我觉得你这个另外哈。另外啊，我也问，贵党委员哈、啊、不断强调哈，陆配的一心会消耗所谓的健保资源，你认不认同？我不晓得他们的说法是什么嘛。委员，我觉得你不应该会不会消耗啊？的逻辑思维是什么？他的一心，你不要批判我的逻辑思维，你不要批判王定宇的逻辑思维，你也不要批判周嘉宾王定宇的思维。我问你是你的逻辑思维。对。我刚刚已经跟你讲，我问你啊，逻辑思维是什么？好了，我告诉你，这个话是王定宇讲的啦。那你问我，我要打。王定宇讲啊，我们的逻辑思维，我会告诉你，你又不让我打。医疗可能会严重冲击啦。抱歉，你也打脸王定宇，因为你不肯正面回答这个问题。我直接跟你讲，那没有问题。没人讲话有他自己的逻辑思维。你再不答不出来，我真的觉得陆配可以裁撤。更正你的逻辑思维，你不要更正啊。陆配一亲啊，一年几个名额啊？几个名额啊？现在有排序，按照那个先后的登记的。60个名额都答不出来。对。讲了那么长的漏漏等的前提后语，你摆明在消耗委员的时间嘛。我也懂你的质询答询技术了。请问六年，这个每年60个人，请问现在排队排多少人？连这个都答不出来，上千人啦。超过几千人。对啊。几千人啊？请问您，请问您，几千人消耗多少年？啊？要申请到多少年才能把几千人全部都消耗完？我问你啊，六年啊，数学问题的。陆配六年啊，每年60人啊，改成4年，每年60人，排队几千人，请问会增加一清的消耗健保吗？
后面这个部分，我先回答你前面的部分。我不用，我要你回答这个。这个政策不是我们。时间暂停。那我不是在回答他六十。我要回答你六十个名额的这个政策嘛，对不对？我要先回答你这个问题啊。这个我已经讲完了，我不用听你讲政策啊。我们如果要当我的答案六十个，还是我告诉你的？量啊，那你还是我告诉你的。时间暂停哦，那你讲没关系，你继续讲。你要耽误时间，你继续讲。没有。哎，你要耽误时间，怎么不继续讲啦、啊？没关系，主委，您记得，您记得三个问题，我这个名额，这个名额的设定不是在我们设定，在之前就设定的。你看，我们王委员多厉害，了解议事规则。他不用回答。好，但是问题他要给我三分之一的时间。谢谢啊，谢谢您啊，对不对？我问你起码二十个问题啊。没有问题啊。你如果给我三分之一的时间，我都可以回答。你继续嘛，你继续、啊，你要继续，时间反正暂停，随便你讲，继续讲。讲完了没？讲完了没有？我可以问问题了吗？好，我想再不要僵持在这里哈，我们继续请这个自强委员您来咨询。数学问题啊。对。等六年，一年六十个人排队几千人，改成等四年，一年六十个人排队几千人。健保资源会因为医清来增加负担吗？你答不出来，我帮你回答，没有啦。不用。所以民进党，我跟你讲，但谢谢你啊，整场打脸别人，感谢。以上。好，谢谢罗志强委员咨询。那好，我给你三分之一时间，没关系，主。等一下会不会给我？赵伟，我现在给不是是主席，那个邱主席，我现在给您这个邱主委，我现在给你时间。就是一分钟的时间，刚刚就你想回答的宪法的问题，还有你刚刚其实已经回答了别的委员是的，好不好？好，所以不是赵伟不给你时间，我要给你，但是其他委员。好，非常谢谢主委。我本来是要给你时间回答，但是呢，在场有民进党的委员说不回答了哈。好。好 ，OK， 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我们待会开会的时候，希望委员跟官员们，我们互相尊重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，谢谢。我们继续请苏巧慧委员质询，谢谢。打断思维的，连在场的人思维都打乱了。好，谢谢主席哈。我们请邱主委。好，我们请邱主委，谢谢。主委辛苦了哈，这个掐头去尾的这种丢问题不给回答的方法，老实说，应该你刚刚还能够回答，我是蛮敬佩的啦。因为我在下面准备质询稿，我已经整个乱掉了。那我们在一个人他都家己要问啥，一个人拢乱起啊呢。所以你刚刚还可以回答，这个我蛮敬佩的啦。这个如果立法委员质询，当然是我们的天职啊。但是如果立法委员的谈话哈，都只有谩骂，或者是只有丢问题，丢了就跑。我看以后没人要做中华民国的官员了啦。